这是我们昨天晚上煮的蜂蜡，今天中午凉透了，来，现在把它给抠出来。昨晚一锅不行啊，就煮了这10斤。这样的一块就是1斤多一点点，啊，现在是归零。这一块都是1斤多一点，基本上每一块的重量都相差不大，就差几克吧，基本都差不多。这个放在这儿，晚上搬走。今天我们又煮了一锅，这一锅刚放进锅里面去，现在全是渣。这是新放的一锅渣，这渣还没放，让它慢慢煮到这边。我们山上的渣基本上煮完了，那边还有1袋子，然后这儿还有个半袋，我们再来装一袋准备着。今天准备把这边的剩下来这些渣就全部给煮掉了，然后家里还有一点，我们明天再搬上来，再装一包。这一包装好了就先备在这儿，我们等这一锅这个渣煮到沉下去了，然后再把这一包再放进去，这样一锅就能煮这样2包渣，大概50-60斤的样子。看这边都有蜜蜂飞过来了，看我们的蜂蜡刚弄出来。这玩意儿一弄就是一手的蜜哦。这2天天气不太好，所以就没有上山放油蜂箱，每天都在下雨，今天也在下，刚停下来一会儿。天天这个雨天放不了油蜂桶，这2天就抓紧把这边的渣给弄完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煮蜡的水也都保存起来了，往年都是直接倒掉了，实在太多了，用也用不完。这边还装了4-5桶。我们现在把它留着，等所有的蜜渣煮完以后，把这个水再重新熬一遍，这个就是幼蜂水的原料。因为我发现有好多兄弟也在网上买这个幼蜂水，所以我看看我们今年能不能想办法，到时候把它给熬制一下，然后让它浓稠一点，到时候也能发给你们。但是这个事情目前我做是能做出来，只是有一点就是快递那边不一定能让我发。我们这边的这些管得比较严格，这种水就是说不清楚它是啥的情况下，基本上就寄不走。这个到以后再说吧，等反正现在蜜渣还没煮完，这边还有1包半的蜜渣，然后家里还有14包，大概也就差不多还有1000斤蜜渣，这个煮完就没有了。我们总共收了是4600多斤蜜渣。现在就煮的甚至1000多斤了吧，应该再有个10天半个月，蜜渣就全部煮完了。这2天天气不好，我们就抓紧煮，这边也烧着呢。今天煮的早，因为今天刚才雨刚下完，一直在下大雨。哦，对了，有人在问我们的蜡为什么每一块都那么干净，我给你们看一下。我们每次在那个锅里面煮完以后都会过滤一遍，然后过到这个桶里面，然后每次舀的时候，这个桶的下面是会流下来水的，所以我们的蜡就不能每次都舀完。看这里面还有厚厚的一层，我把它给敲出来。所有的脏的东西都在这里面渗着呢，这就是里面所有的杂质。然后这中间还隔了这么厚一层蜡，所以这个舀的时候留一点锅底就行了。那个装盒子的它就舀里面它就不会有杂质。哎呦，这个放在这儿来了这么多蜜蜂，有些蜜蜂围在这个蜡上面了。快走！
这又没有窝给你们。现在就开始煮吧。今天是个下雨天，而且这个点儿是下午4、5点了，所以可以开始煮了。没有什么蜜蜂，但是还是来了这么多。这倒没事了，再过一会儿这些蜜蜂都回去了。今天温度比较低。拜拜，兄弟们。